嘿，大家伙早喽！10月29号星期日，今天是马拉松的日子，对吧？要参加马拉松的小伙伴，现在是日本时间凌晨5点半，清晨5点半，北京时间4点半。要拿成绩的小伙伴，应该肯定已经起床了，并且应该已经吃完早饭了，因为7点半起跑嘛，对吧？这边天还特别黑，带大家看看这一块，那儿就是那个星巴克，老有排队的那个人的星巴克。这一片反正这个时间点我肉眼看是挺漂亮的，但是这个小相机可能会有光线的问题和防抖造成的一些模糊，试试看。我慢一点，看这一片。这一片是大阪城的东北角，有好多餐厅，还有一个纪念品中心。今天其实我也挺兴奋的，因为北马嘛，北马是我的首马，2015年。今天咱们闲聊两句。另外，大家听我声音是不是明显好转了？就这个就很奇怪，所以还是不能确定是真病了还是打疫苗的反应，因为就特别快的进程。昨天早晨还有点不舒服，昨天下午好像突然就至少体感，你要不告诉我说我之前难受过，我已经觉得没事了，就是可能嗓音还有一些没有恢复，因为毕竟有东西受损嘛。还行吧，行，那咱一会儿聊啊，加油干！大家看天已经亮了，刚才碰到了跑团里的平田先生，也是一位跑得特别快的小伙伴，一块跑了一会儿。现在我要绕一圈回家了，11公里多了。你们看各种数据啊、状态啊，还有我说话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些年我训练马拉松给我带来的一个想法就是，我总说人要比自己想象的强大的多。也感谢大家伙评论跟弹幕的鼓励和关心，这还是我的那个初衷，就是看您想要什么，这个没办法，也不是说完全没办法，肯定我不会，首先我不会很冒进，我这个年纪了，追随体感吧。今天基本就都是轻松跑。今年是我北马首马的8周年，今天当然了，肯定不是同一天，咱们如果按马拉松来计算的话，因为今天又是北京马拉松了，对吧？8周年，我第一次的马拉松是2015年的北京马拉松。昨天我在动态里发张照片，那时候确实那时候还没有完全减下肥来呢，那时候可能是130多斤，将近140。小伙伴说的对，1年还没减下肥来，说明跑步减肥不行。您说的有道理，因为是这样的，第一是我那基数太大了，我原来开始减肥的时候将近180斤，就我这身高，是不是？第二呢，就是如果您不管住嘴，怎么着最后都会停留在140左右，真心的。我基本上前2-3年就是该怎么吃还怎么吃，之后才开始管住嘴。我是从柏林马拉松之前，2018年之前那半年开始尝试调整饮食，一下我的体重就变到了118。我记得特清楚，柏林比赛那一周我是118。之后这些年就一直在110到115之间徘徊，
那年取消北马的那年，准备的最好，各种调整的也最好，打算是106斤上战场，确实是做到了，但是并没有战场。另外就是这两天 B 站，我也觉得有些唐突啊，就是我弄了一个会员专享的视频，这一系列就是发更偏向生活的，甚至和跑步没关系的。我们现在这个更新的节奏是保持不变的，那就是那天突然一看有这么一功能，想弄着试试，我也想拍拍别的，就仅此而已。大家能省就省，真的没有什么那么重要的。看了我视频这几年的小伙伴应该也了解，就 B 站那个获利那件事儿，我都不点开那个页。原来好像这种视频，就像 YouTube 的会员频道这种，有了好久了，我都不知道。我生活里好多事儿其实就是为了玩。那个视频大概1个月我能更新4期到5期的样子，因为换了手机，试试 HDR 的拍摄。然后还有一个事儿就是关于直播，我昨天突然琢磨，我一看 B 站好像又能开直播了，原来好像海外 IP 不行。大家还记得今年的大阪马拉松的时候，当时胡老师还帮我问了，哎，我昨天拿家属的号试了一下，好像可以。所以呢，大家可以在今天这个视频弹幕和评论分享一下，您希望什么时候我能播一次。不出意外的，看到这部视频的时候，各位都已经完赛了，先恭喜大家！我们跑团里好多小伙伴也去了日本各地参赛。这周确实是一个比较适合比赛的时间段，天气。现在是气温才12摄氏度，12摄氏度就是比较适合全程马拉松，就穿竞速背心儿，穿短裤，然后也不需要戴手套跑比赛的话。去年北马6摄氏度，我本来是戴了手套的，存包的时候给忘了，我就给存了。存了之后才发现，但是后来也没戴，也挺好。而且去年帽子可能戴的有点厚。说起跑北马还是挺有意思的，今天有风，大家见谅。北马这8年我跑过4次，首马还有第一次破4都是在北京完成的，第一次破3是在无锡完成的，首马就是430以内，也就是说第一次破430也是在北京完成的。好像今年北京又优化了最后的路线，减少了一些拐弯。不过就是每个人性格不一样，像我有时候拐弯多一点呢，我反而觉得是一个阶段一个阶段。当然了，不利于冲成绩，这个是肯定的。但是90度的弯，我觉得对我来说还行。180度的确实会影响挺多的。大概一个180度的弯，在一场比赛里可以影响大概3秒钟。像东京马拉松那种路线，差不多会影响整个加起来要10几秒。刚才跟平田先生聊，我就在想，确实是10几秒，对现在的我来说，有时候就是能不能创造最好成绩的那10几秒，因为真的太难了。今天比赛完，大家伙怎么休息呢？我其实吃过亏。有一次比赛完，中午就去大吃大喝了，然后紧接着就生病了，就是肠胃感冒那种，就是闹肚子，然后就开始发烧。也是之后我才了解，慢慢
说像马拉松这种算是极限运动，你在整个过程中，你身体的血液会更多的去供给你的运动的地方，你的肠胃本身就会变得薄弱，然后甚至呢严重一点的可能会有小肠黏膜的损伤啊等等。这时候你大吃大喝一顿可能不太行，所以建议中午大家克制，还是中午以碳水为主。我最近2次比赛中午吃的都是汉堡或者是米饭，就是不多吃，适量的吃，别喝高度酒，别喝大酒，喝啤酒可以的。然后晚餐呢，今天就可以庆祝一下了，就是吃的油腻一点没事儿，但是别吃撑。其实我觉得啊，关键就是别吃撑，不管是午餐还是晚餐，你吃的没那么健康都没关系，因为人本身你进化这么多年，你们这么想，人类肯定是先能消化脂肪和蛋白质，后才能消化碳水的，因为人种粮食没有多少年，以前都是杂食动物，以前人类的碳水来自于什么？有采来的果子什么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消化点脂肪和肉问题不大。今天跑完还有下午，一定不要拉伸，最好也不要去接受按摩，因为这时候你的肌肉其实很脆弱，有可能就受伤了，得不偿失。你可能就是过程中按摩的过程中，你可能挺舒服，或者你觉得他给你按的酸胀，肌肉都抻开了，好得快，并不是这样的。强度跑以后就不要做静态的拉伸和按摩。今天可以洗热水澡或者热敷，到晚上的时候，然后好好睡一觉。但是多半今天晚上睡眠质量不会太好。这个也不用担心，基本上是什么感觉呢？就是困累，但是呢入睡会稍微的有些困难，同时呢睡不死，就是深度睡眠会少，这都正常。今天尽量不去人员密集的地儿，因为是很容易感冒的。明天一切就都好了，明天睡醒就什么事儿都没有了。明天睡醒，剩下的可能就是腿上的肌肉会有些酸疼。明天就不要跑步了，明天就散步，早上起来最多散步。明天就可以进行按摩，做拉伸，滚泡沫轴都可以了。但是一定小心别受伤，因为您的整体的肌肉其实都是还是在疲劳状态，而且有些小肌肉群您自己感觉不到，就马拉松才用得到，日常生活不太用到的小肌肉群，它本来就薄弱。明天可以多吃一天，明天就是多吃肉了，以蛋白质为主，多吃肉、豆腐、奶。之后如果您要是有训练基础或者训练有素，像现在我参加马拉松，我基本上第3天就是后天我就没什么事儿了，我就可以轻松跑个3-5公里。行，那咱们总结一下恢复这事儿。我的建议是，今天明天一定是全休，后天呢您看自己的状态，或者咱们还是拿个时间来说，如果您能跑进3小时30的小伙伴，后天建议大家轻松跑个2-3公里，肯定不能超过5公里。如果您是3小时30以外的小伙伴，那接着全休，然后再过1天就可以恢复轻松跑了。差不多这是训练的节奏。饮食上呢，
今天中午少吃点儿，或者吃点好消化的，晚上可以庆祝一下，但是呢，千万别吃多。您记住了，只要不超过8分饱，您吃肉喝酒都没问题。当然别喝大了啊！今天、明天就是多吃肉禽蛋奶，后天就正常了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今天回家先称个体重，高兴高兴，是不是？行吧，我这就往家跑了，也都一切正常，什么事儿都没有，是不是？感谢大家伙啊！直播这事儿大家想着给我些建议。我想的是第一次直播，咱们做做叫什么问答形式的，或者跟大家聊聊那种不太好组织得起语言的这种碎片式的东西。行，那就训练之后见啊！加油干，加油干！哎，10月29号星期日清晨6点31，训练结束啊！今天是恢复以后的第一个正常的训练的日子。昨天我也跑步了，昨天跑了几公里，今天跑了16公里，平均配速503，心率134，步频194，功率195。今天的感觉就还行了，就是因为鼻子跟嗓子难受了几天嘛，今天肯定还是有影响，就是在说话的状态上，因为毕竟有受损嘛，慢慢修复呗。但是身体上已经完全没事了，也再次感谢大家伙的关心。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说实话。行吧，大家还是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应该已经完赛回家了，是吧？在家里躺着看看电视，吃点好吃的啊。哎，刚才说了一半没电了，不知道是因为天冷还是今天开机开的时间长。因为一说到北马呢，就好多想说的，有时候说到一半觉得说的特碎，我就停了，然后呢就又重来，所以可能今天电费的多。不管怎么说吧，今天应该有好多场比赛，好多场比赛，下周末也有好多场比赛。所有能够安全顺利开心完赛的小伙伴都值得开开心心的庆祝一下，是不是？就算您没有完赛，积攒了宝贵的经验，可能是因为受伤，因为生病，或者因为一些其他的原因，或者是您没有成功的去参加比赛等等，这些都没事儿，比赛多的是，时间也长得很。你看一转眼我的首马到现在都8年了，是不是？我跑步都9年了，明年是第10年，还会有无数的比赛等着我，也会呢有无数的比赛等着大家，所以都不用想太多。那今天就这么着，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，我们加油干，明儿见。